王老师，其实每年的秋天这会儿，好像凉燥都是对大家困扰比较深的一个问题。它到底是怎么伤肺的呢？渐渐进入了晚秋、深秋了，天气呢开始渐冷了。我们有一本古文献叫《重读通述伤寒论》，它叫深秋渐冷啊，秋天了，渐渐的冷了，感知者多为风燥，就是感受了这个时令之气了，可能就多为风燥。哎了，此处燥凉，它叫燥凉，实际上就我们说的凉燥，这是一种情况。那么呢？大家都知道，这个燥邪啊，它是一个在五行里面属金的一个邪气。什么金？金是兵器，主杀伐，所以呢，燥邪伤人是比较明显的啊。凉燥比温燥要更为严重一些，杀伤力更强。对，对肺的影响更大一些。它可以耗伤我们的津液，耗伤我们的津液了，使我们的肺，包括我们的肺络，包括我们的气道。包括我们各种的器官了，就失去了濡养。失去了濡养了呢，就可以产生一些痰啊、火啊，形成那么这些病变。刚才主持人也说了，我们现在呢，秋季了，温差很大，是的，对吧？温差很大了，这个我们呼吸道黏膜了，就可以受到一些忽冷忽热的这些温度的侵袭造成一些不适应的病变。所以呢，假如说您要有肺病，或者是说你既往呢出现过反复的咳嗽、咳痰，那就说明呢您肺有问题。那么秋季呢，尤其到了深秋以后，我们要特别注意我们肺的保养。其实这个大家也有切实的感受，就是每年当过了秋分，然后在寒露之前，我们走入深秋的时候，身边感冒的人特多。是吧？咳嗽的人特别多。我问问大家啊，在去年的这个阶段，有过上呼吸道感染的举一下手好吗？你看，很多人都是中招的。阿姨，您这个去年上呼吸道感染的时候都什么症状啊？就是嗓子疼，还有是嗓子有点发热。您当时怎么做的呢？多喝点梨水，梨水里搁点百合，多吃一些白的东西。像什么藕啊、荸荠啊，这样对肺应该是挺好的。白色入肺。对对对，这是阿姨的一个个人经验。到底这种做法对不对？咱们一会儿听听王老师怎么说的哈。我看刚才旁边那位阿姨也举手了，是吧？有时候我们孩子就是一到这时候啊，就买点枇杷秋梨膏，给他沏点水喝。王老师，我们两位阿姨她们的这个就是润燥啊，或者是养生之术，做的对吗？我给两位观众朋友、两位阿姨点个赞，点个赞。说明了他们对我们的普通的健康常识都是非常了解的。刚才呢，两位观众朋友呢提的是2个药，一个是秋梨，一个是枇杷叶，对吧？对，这都是我们呼吸科非常推荐的这2种药。咱们首先说秋梨，秋梨这个成分呢，它非常好，对我们的肺阴具有润肺清热的作用，而且呢，这个药材呢本身就是个食材，也就是它是水果，含糖的量呢比其他的梨呢要低一些，特别适合我们老年朋友食用，尤其我们肺不好的。但是缺点是什么呢？它养阴清热的作用比较好，化痰的作用略微小一点。那么呢，枇杷叶也是一个润肺化痰药，但是在药品的归类上面呢，它是个化痰药，是个常用的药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具体的养肺的过程中间，要根据他自己的情况，比如说我痰多了，这我还有一些咳嗽，那么可能用枇杷叶呢就比较合适。是的。如果说我咽干、嗓子疼这些情况呢，我可能用雪梨。用秋梨就比较合适。那么现在市场上供应的枇杷膏，大部分含有一些杏仁川贝这一些成分。对。那么这些药呢，本身来说也都是清热的所以清热的再结合上，比方说润肺的，我们的梨或者是枇杷这一些组合在一起，都是应对温燥更合适一些。对。那凉燥咋办？今年这凉燥它还不简单呀，王老师。你看刚才我们看大数据的统计，北京雨水很多，那就有湿的问题了。这个湿的特点是什么呀？今年这个湿邪呢过急，
那么外湿呢，可以吸表，可以损伤我们的肺，也可以损伤我们的脾胃。那么导致我们的肺呢周身的困重，头重如裹，也可以导致了我们脾湿健运、饮食不佳。那么这些情况。那么还有一个呢，我们现在除了外湿以外，我们湿邪呢还有内湿。内湿是怎么产生的呢？那么一种情况是你久病啊，脾胃虚弱，脾胃虚弱了，脾湿于健运，脾湿于健运了，湿了我们体内所吃的水谷精微就可以停滞，产生痰，这就是我们过去老说的脾胃生痰之源，大家都知道这一句话。然后脾胃生痰之源生成痰了以后呢，就可以上输于肺，停滞在肺络里边，所以我们又说肺为出痰之器，对吧？那就是说，这个如果你脾胃虚弱的病人，如果出现这种情况，可以导致我们内有的痰湿的产生。但是呢，还有一种情况，就是说这是我们自己呢，可能在健康有时候过于的这个养生的方面所造成的麻烦。那就是我们大家都知道有一个叫过去说叫贴秋膘，对，我们时代不同了，养生的办法也不同了，咱们不一定非要拘泥于贴秋膘，当然了，如果我们这身体比较弱、肺脾气弱的人，我们可以贴一贴秋膘，对，提高我们的一些过冬的免疫力，也是提高一些脂肪营养的支持，让我们感觉不再那么冷、那么发力。没错。但是如果您没有这种情况，那么你就不要盲目的去贴秋膘。有可能秋膘贴错了，会让我们的心肺脉络越贴越堵。对啊。而今年我们的养生的特点，一个是燥，一个是凉，另外一个就是外湿严重，有可能会跟我们的内湿相勾结，它们是联合作祟来伤害我们的肺络的。接下来咱们通过一组道具来详解一下。王老师，我们是不是先跟大家讲讲，就是这个肺络的通畅，它到底有多重要呢？我们过去经常讲气血，气血怎么样输布我们的四肢呢？实际上是通过我们的肺络。所谓的络，大家就可以理解，就像我们网络一样，是一种密布在我们全身的四肢百合。那么它什么作用呢？就是它把我们的脏腑的气血，通过这种通路，提供到我们的这个所有的细微的支数。那络脉它什么时候是健康的了？就是我们就可以想象，我们用手机我们在手机的时候信号不好，为什么？不通了，信号在不好。那我们络脉了也是什么情况了？它不通了。那个就会我们的肺脏就会出现毛病。湿邪这个有形之邪，它又是怎么去伤害我们的肺络的呢？李老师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如果堵塞了我们这些小小的通道，这个比较粘手真是湿浊之气比如说它堵塞了我们这些地方的话，那大家想一想，这个小通道的血液是过不来的，营养物质也过不来，就像我们家的下水道一样，时间久了，长期失于维修的话，是不是就会变硬变脆？这个时候气管就会损伤了损伤之后，它就会出现了这种类似于我们的割裂的损伤，叫做我们的管道破坏了。好，这个是我们的营养液的缺乏。那第二个方面，刚才王老师也说了，我们这个气是在我们身体当中，我们人活一口气，就是靠这口气来生存。如果这个循行在这个络脉里的气，我们叫做络气，它实际上也是在给我们的肺提供这种能量源。如果这种湿邪阻塞了以后，大家想一想，这种补充我们这个肺的能量源断了以后，那日积月累的话，就会出现了我们这种络气的耗损。大家看了两个问题出现了，一个是营养液、营养物质不足，一个是能量不足。如果时间久了的话，在早期的话，我们的患者可能就会出现类似于慢性支气管炎的一些表现，比如说咳嗽、气短、偶尔的胸闷尤其是早期慢阻肺的患者已经有了症状。那这个病情我们叫久病路络，病情重了，发展到会影响到我们一些呼吸系统的疾病，尤其是比如我们现在特别常见的慢性阻塞性肺疾病，现在在我们中国人群的发病率已经突破1亿多了那这时候到了晚期的话，患者就会出现什么？我在临床经常看到我们这样的患者就是
一动就会喘。这个一动就会喘的概念是什么呀？就是比如说穿衣服、吃饭啊、刷牙。都会影响到他的生活质量。还有一个病就是肺间质纤维化，这个更影响到我们这个肺络。到了晚期的时候，我们的患者会认为缺氧，出现这种进行性的呼吸困难。这些患者到我们的手里已经治疗相当棘手了。王老师，我觉得啊，我以前可能有一个误区，就是我像很多叔叔阿姨一样，我就是觉得这个燥和湿它是对立的。但是其实，在今年的话，由于气候的特点也好，贴秋膘有可能贴错了也好，这个凉燥跟湿它是有可能联手的、并存的。对对对对，它是我们一个病毒所具备的特点、特性，或者是人处在某一种状态下的一种描述，就是你可能有湿的这种特点。比如说湿是什么呢？湿是脾胃不好，是吧？湿性比较廉耻，对，湿了舌苔比较厚腻，湿了可以产生痰，可以成为有形之物，阻碍我们的肺络。湿了得病以后比较缠绵，反复不容易好，这是湿的特点。那燥是什么呢？我们说燥易伤肺啊，对吧？所以可以出现温燥，可以出现凉燥。燥了可以灼伤我们的肺经，使我们肺湿侵蚀，可以我们出现咽痛、干咳、咳嗽。这个东西呢，就是在我们同一个生物上面都是可以得出来的。有家就福临门，福临门亚麻籽油，亚麻酸含量高于52%，一桶亚麻籽油半桶欧米伽3亚麻酸，欧米伽3含量是三文鱼的41倍，让您轻松补充刚需好营养。汉王科氏因电子血压计，新一代血压计替代传统水银血压计测量法，精准测量新高度，血压无小事，测量需精准。买汉王血压计逛京东。有胃病、肝病、心脑血管关节问题的叔叔阿姨，快拨打屏幕下方的电话，即可免费领取慢病改善的新方法和慢病改善的产品一套。养生堂的健康福利来了，此刻我们的专家老师呢正在做客北京时间的直播间，在线等候大家答疑。您有任何关于健康方面的问题，赶快发送吧。刚才可能很多叔叔阿姨跟我一样恍然大悟啊，说原来这个凉燥这个燥和湿它是可以携手来侵害我们的身体的，而当它们联手来伤害我们肺络的时候，具体的会有哪些症状出现呢？这个预警信号是什么呢？其实今天在现场我们也有一位患者刘叔叔，咱们听听刘叔叔是怎么说的。叔叔您好，因为我们刘叔叔是一位美术老师，画画特好，但是之前呢得病的时候还挺耽误事儿的，您能从头给我们讲讲吗？我在16年的时候，去太行山感冒了，发烧、咳嗽、吐痰，反正是非常难受。回来之后呢，到东方医院找的这个王大夫，吃了一段时间药，后来就逐渐好起来了，连着有那么两三年，好一阵儿坏一阵儿，好一阵儿坏一阵儿，而且咳嗽那个痰呢特浓，咳不出来，反正很难受。晚上睡觉呢，都是很难入睡，一躺下就咳嗽，一躺下就咳嗽。后来呢，我又到东方医院找的王大夫，王大夫给我看了看，然后说你照个 CT 吧，他可能是感觉我可能有点肺部有点问题，一照 CT 就发现我这肺部有那个间质性改变，也就是间质肺炎。那是什么时候20年的时候，找王大夫以后，王大夫就说这病啊比较可怕，容易发展成这个肺部纤维化。纤维化，因为我一个同事啊，他就是肺纤维化去世的，所以我说这不行，这赶紧得治。因为王大夫是这个间质病的这个专家，看了一段时间，逐渐就好起来了。再拍呢，他就说有轻度的间质改变。哎，我通过这几次的这个拍片子，我自己我是一个外行，我就感觉我这病啊是越来越轻了。王大夫呢还跟我讲说呀，平常啊要多活动。我这儿做的可差点儿，活动的少一点儿。就是早晚呢多走点儿，走那么几千步。23年开始到现在，基本上没有怎么感冒过。大感冒就没有，小的可能有点儿，1-2天我也就好了。
我觉得身体状况比以前要好多了。也没有那种反复难愈的咳嗽了，是吧？也没有那种现象了。所以王老师，这是您的患者哈，对，就是刘叔叔，我们听上去其实，比方说我们从一个普通老百姓的角度来看的话，他遇上的这个情况就是反复的感冒、发烧，然后有特别难受的、困扰特别深的这种咳嗽。实际上呢，他早期呢就是一个反复的感冒咳嗽啊，然后经过拍片子发现了肺的有是间质性改变，也就是间质性炎症。这个肺间质啊，就是相当于我们刚才所说的络脉，实际上呢，它是络脉的病变了。他到我这来就医的时候呢，除了肺间质的改变以外了，当时他的咳嗽、卡痰，以及他的还有一定的喘，这些症状还是有一些的。作为他现在的治疗结果，应该是我个人来说是非常满意的，因为呢，我们刘老师今年已经快80岁了啊，快80岁了，他70多岁得病。那么我们知道老年人得病啊是非常不容易好的，很难治。哎，而且呢是肺间质改变的病呢，那么也是比较难以吸收的。对。但是呢，从目前它的结果应该是非常好。第一个呢，肺的间质性的改变呢在吸收，对，啊已经往前发展了，而且有部分吸收。同时呢，他现在从咳嗽、有痰、反复感冒到现在一点不咳嗽、不痰了。具体总结起来，我认为他应该归功于这么几点。第一个，就是说我们刘老师来看病时间非常早，他在第一时间就来找我们了。第二个，依从性好，虽然说刚才都说他没有按时锻炼吧，但是我们刘老师他是每到我出门的时间，该他复诊的时间，他就准时的出现在我们的诊室了。坚持吃药啊，坚持吃药。有时候我跟他开玩笑，我说你吃饭了没吃饭？他说没有饭了，要看病嘛啊。这个我觉得从我们角度来说了，坚持治疗、配合治疗、依从性好，所以早治疗、配合治疗，应该是我们治好这一类疾病的一个重要的关键。而且我发现刚才，比方说叔叔走上来的时候，他的步速也不慢，但是他们也没有喘，然后说话的时候底气也特别足。他现在基本上在跟同龄人比来说，他不比任何同龄人要差。我觉得可能状态比同龄的很多的这个老伙伴还要强一些。叔叔，我们希望您未来能够越来越健康，咱们再努力的加强锻炼，让我们送您一份精美的奖品。叔叔，福临门给您送健康了，福临门亚麻籽油都有高分抗氧技术，让您在家无论是煎炒烹炸还是凉拌，使用后欧米伽3亚麻酸都能99%高效保留，而且欧米伽3含量是三文鱼的41倍，刚需补充优质好营养，天天亚麻酸，年年福临门。叔叔，我们希望您能越来越健康。谢谢，咱们先去休息一下，谢谢。好嘞。王老师，因为刚才我们听刘叔叔的他的整个的这个病情的描述，我们会发现，其实他中招的这个症状上最典型的一点就是咳嗽，而且这个咳嗽的困扰很深，叔叔说也睡不了觉。然后什么事儿也干不了，但是是不是咳嗽它也分很多的种类？这个温燥犯肺的这个燥火咳嗽，在初期邪气比较轻，那病位比较浅。你想一想，我们这个病位浅，首先是侵犯我们的口鼻，那这个时候你在临床当中表现可能就是口干、咽干或者咽干燥不适，对吧？这个就是我们初期的干咳的一些症状。那随着病情的进展，邪气是不是就进一步的往下走？这个时候病势就深了，侵犯到我们的肺了。那我们的肺呢，肺湿宣降，肺气上逆，燥火灼伤我们的津液，破坏了刚才我们给大家展示的这个肺络。那这个时候痰中有可能会怎么样啊？带血了。同时呢，也走下我们的五脏六腑了，你的小便有可能变黄了，你的大便有可能变干燥了，说明呢病情进一步的加重了。其实我们常见的咳嗽，一个就是比方说燥火，就是温燥引起的这种外感的风寒，秋季多见，浅秋的时候尤其是多见。但是再往后，有可能就是风寒咳嗽，因为它跟我们天气的气候的变化越来越冷有关系。但是再往后，有可能就是风寒咳嗽或者是凉燥。那再往后的这个风寒咳嗽呢，李老师？风寒咳嗽，如果早期的话，它可能就是稍微病势比较浅啊，它咳嗽可能是咳嗽一些
吸白痰，你的那个咳嗽的症状也相对频率相对少一些啊。这个时候呢，可能有刚才王老师说的有一些风寒束表的症状，你可能会怕冷啊，或者不爱出汗，或者周身酸痛啊。这个时候呢，也有可能因为痰堵塞出不去，你可能会出现这种胸闷憋气。还有呢，我们的患者在临床会说啊，我遇到冷空气，我后背一发凉，哎，我咳嗽就特别的加重。是的，这个是我们的早期。我们再来看一下中期，给大家揭晓一下啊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风寒之邪啊，有可能就跟一样啊，像刚才所说的，它可能会病势更特别的深了哈。它就会出现这种我们的邪气损伤我们的肺络。那你有时候咳的频率也加重了。我们的患者有时候会在临床，哎呀，大夫，我咳的胸痛，我是不是？我们甚至有的咳得特别厉害的患者做了一个 X 光，还会发现骨裂，因为咳得太厉害了。我说咳嗽本身是那种很剧烈的那种，对，频率，他几乎就是一说话就咳啊，在我们的生活当中，一上公交车就咳。我们的患者有时候一上公交车，哎，我得忍着啊，越忍着越情绪波动，他越咳嗽，那就是这种我们说的这种咳嗽，咳得厉害会有这种隐痛。那这个邪气进一步的侵犯你的体内啊，我们的有时候这种畏寒肢冷啊，它有可能是这种寒邪损伤了我们的脾胃阳气，我们的脾胃阳气不能固护我们的胃表，那你在临床当中可能会出现这种畏寒、怕冷、怕风，然后肢体发凉的情况。好，病情我们再看一下它再进一步发展啊。这个时候，它实际上它为什么就转化？其实这属于我们的，你们这个实际展示的是我们这个转化了。风寒咳嗽在我们给讲的时候是一个外感咳嗽。对，如果这个病时间太长了之后，这个风寒之邪它会损伤我们的脾胃运化，它就有可能会转化成内伤咳嗽。如果脾胃运化不好的话，就像我们刚才王老师给大家介绍的，脾胃是我们的后天之本，运化我们的水谷精微，它不能运化我们水谷精微之后，这个时候我们的水谷精微都变成痰液了，痰液阻塞了我们的气道，它就会出现这种咳白黏痰的这种表现。痰阻塞我们的这个经络运行不畅，气道运行不畅，就会出现这种胸闷气喘，甚至还是会有这种胸痛。那有些人为什么会出现痰中带血或者痰由白变黄呢？它可能痰热在体内瘀而化热，转化成热邪，热邪又灼伤你的津液，它痰就会变得更加的黄粘稠。如果这个热邪又灼伤了你的肺络，哎，你有可能就会出现卡血了啊。那为什么唇舌又青紫了到这个阶段呢？因为郁了感觉。对，我们叫久病入络，气滞影响了血液的运行，血液凝滞之后，是不是它就唇舌青紫，舌下络脉瘀曲？这个时候我们有可能在临床会给患者加一些活血化瘀通络的药了。哎，王老师，是不是如果走到这个阶段的话，很多老年人特别怕的一些肺病就会出现了？对。一般我们说的晚期的慢阻肺、肺间质纤维化，都是痰瘀交阻，对吧？这个刚才我们李大夫实际上介绍了，我们呢呼吸系统菌呢一开始往往是痰，对，然后呢最后就由痰了治瘀，由痰治瘀的道理呢，就是因为痰和瘀它是同样一个来源，互结的。在呼吸系统呢，因为是痰多，所以由痰治瘀；在心血管系统呢，它可能是瘀多了，由瘀治痰。是的。但是呢，我提醒大家不一定了解出来痰瘀，大家了解那么清楚。但是您要知道，您要看到大夫给你写的痰瘀阻络，不管你是心脏毛病还是呼吸系统毛病，说明你的疾病都已经发展到一定程度了，也就是说您的络脉已经受到大大的损伤了。这时候我们就要
更加重视，要好好的治疗，好好的养生了。所以从秋分到寒露这期间，我们要抓住的其实是，我感觉中招更多的有可能是风寒咳嗽，因为这时候天儿也凉了嘛。风寒咳嗽和这个燥火咳嗽的区别，一方面燥火的它有一些火象，风寒的有一些寒象，但是具体的这些细节，如果您没有记清楚的话，可以拿出手机扫描二维码，点击添加我们的养生辅导员，我们会为大家总结好各类咳嗽的它的一些典型的症状和伴随的症状。当我们刚发现有这个趋势，有凉燥的困扰，有湿邪的困扰的时候，如何去营救一下我们的肺呢？我们说食疗很重要，尤其是王老师来了。王老师自己本身也是养生达人，他今天呢给我们带来了2道他自己在用的养生的食疗方，我们给大家做好了，现场咱们先发给大家尝一尝。2个美食啊，据说有一个是小甜品，然后有一个呢还挺顶饱的。咱们先来问问第一个，阿姨，您吃出来是什么了吗？好吃吗？是梨，好吃，还有百合，还有别的吗？别的没有啊。别的阿姨可能尝不出来了，但是王老师今天带来的这个梨真的与众不同哦，他牵手了一些其他的宝贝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们一会儿再解密啊。我们再来问问旁边的这位阿姨，您吃的是啥呀？我吃的是山药白米粥，里面有什么宝贝吗？这宝贝有什么特点？能提示大家吗？这个宝贝号称补气之王，可以补充我们全身之气。这位阿姨再好好想一想，一个补气的圣品，然后加上我们的山药，加上我们的大米，是这个季节从秋分到寒露之间养生的一道药膳。另外一个是梨，携手了百合，还携手了另外一个宝贝。这个宝贝又是什么呢？拿手机扫描二维码，点击添加我们的养生辅导员，提前获取答案。最主要的是，这2个药膳都是王老师自己在用的，我们一会儿再为大家揭秘。我们说，如果贴秋膘贴得不好的话，有可能会让我们的肺络越来越堵。所以我们在揭秘正确的养生之道之前，咱们先讲讲误区，看看这个季节您贴秋膘吃错了什么，反而容易阻塞我们的肺络。从秋分到寒露之间，如果我吃了生湿浊之物的话，这个肺络就会堵。那这湿浊之物是什么呢？李老师，咱们来一起看一下。好的3、2、1，好。哎呀，马上中秋的餐桌上，这2个都是主角啊。秋风起，蟹飘香。那大家都知道啊，这个螃蟹它实际上是性寒味咸，按理说它应该可以去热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它可能会生湿浊来堵我们的肺络呢？实际上呢，就是我们可能在吃螃蟹过程当中，你的吃法是否正确？还有呢，就是我们讲啊，所有的东西都是过犹不及。如果过时之后会出现什么情况哈？大家都知道，这个螃蟹它本身是一个性寒之物，但是如果你过时，或者是有一些我们吃的不得当的时候，它就会可能性寒会损伤我们的脾胃阳气。我们的脾胃阳气，刚才我们前面一直在讲，它是我们的后天之本，运化我们的水谷精微。如果它损害了我们的脾胃阳气，大家想一想，这个时候水谷精微它不能转化成你身体所需要的津液，就变成了这种废物，就成了生湿浊之物。那哪些人群需要注意呢？比如说脾胃虚寒的人群，那这个时候你要吃螃蟹就要慎重了，它是不是这种性寒之物会加重你这个脾胃虚弱啊？还有第2类人群，我们一些痛风患者或者尿酸偏高的患者，我们都知道啊，这个蟹黄、蟹膏，我们中医讲是滋腻之品啊，虽然口感非常的好，但是这种滋腻之品容易生湿化浊，会加重这些患者的病情。第3呢，就是你在搭配食物的时候，我们在吃螃蟹的时候，待会儿王老师还会介绍啊，你需要搭配哪些我们健康的吃。但是有一些误区，如果你在吃螃蟹的时候，你吃一些生冷的食物，比如说冷饮呀、寒凉的食物，那寒上加寒，是不是又会加重你这个脾胃的这种阳气的损伤，加重这种湿浊的生成？那这种湿浊在体内留存日久的话，又变成了湿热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在吃螃蟹当中需要注意的一些事项哈。那这个月饼呢，难免得吃2口吧？月饼它属于高脂制品，
那么高脂制品进入体内以后呢，它导致影响我们的脾胃。我们刚才说了湿与脾胃的关系。对。那么高脂呢本身来说就是一个我们具有湿邪特点的一种物质，它不好消化。哎，对了，也就不好消化。你吃到体胃以后，它就停滞了，就不化了，就产生了痰浊，最后呢，进而导致影响我们的肺。那王老师，像这个螃蟹和月饼，因为中秋的餐桌上嘛，肯定会上的。如果要吃的话，怎么吃有可能会更好一些？有家就福临门亚麻籽油烟点超200度，不仅凉拌，还能热炒。炒菜前后，Omega-3亚麻酸可以99%高效保留，营养美味，一举两得。您的营养厨房好搭档，有胃胀、胃痛、肝问题、失眠、营养失衡、体弱多病的叔叔阿姨，快拨打屏幕下方的电话，即可免费领取养胃护肝或25种营养素产品一套。养生堂的健康福利来了，此刻我们的专家老师呢正在做客北京时间的直播间，在线等候大家答疑。您有任何关于健康方面的问题，赶快发送吧。那么，如果我们非要想吃点高脂制品，或者是温补制品，或者想贴点秋膘一下，我们呢有2种方法，一种呢可以配合一些清热的食物来吃啊。那么吃月饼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喝点普洱茶啊，对吧？可以助消化，也可以降脂。刚才呢，螃蟹这个我们李大夫已经说了，那主要是用。你像那个海边上有的人有经验说吃螃蟹要喝酒，喝酒本身也是一个不健康的事，所以我们建议大家呢喝姜枣茶。姜枣是一个温馨的发热的一个东西，它可以纠正我们螃蟹的大寒之性。太好了，吃月饼的时候来点普洱茶助消化，然后吃螃蟹的时候可以姜枣茶，或者是那个姜加醋。老百姓有的时候会这个选择。醋也可以，它都是调味的，开胃的啊。其实醋呢，它可以就是涮，就是这种辛开之品呢，对这种大寒之物都有一定的抑制作用。这是可以就是生湿浊的一些误区哈。真正的润肺之品又是什么？在肺的养生上面呢，我强调3点。第一个呢，我们说过燥易伤肺。那么肺易阴虚，所以呢，肺的养生运肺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。那么第2个呢，养肺呢要补，要补哪一个？一个是补肺，一个是补脾。那么呢，刚才我们今天说了肺热的问题，所以呢，养生里面还有重要一点呢，通。就是一定要通我们的肺络。我们肺络呢，就是像。我们的肺络跟我们现在用的网络一样，它要通畅了才是健康的。我们先来明确一下，清润之品护肺的都有什么呢？3、2、1。其实也很熟悉，李老师帮我们介绍一下吧。好，润肺之品啊，在润肺之品当中，我们配合的非常好的2味食材呢是麦冬加百合。那麦冬呢，我们这么形象的比喻它，它相当于我们这个体内的这种保湿剂，并且是一种快速起效的保湿剂。因为大家对麦冬非常熟悉了，对吧？对，滋阴润肺生津啊。那它怎么快速给我们保湿呢？它可以就是相当于我们这个肺阴虚以后，我们这个肺内啊，就像这种干燥的土地啊，缺少水分的滋润。那这个麦冬进去以后呢，这个时候就会让我们刚才讲我们这个肺络啊，就像这种干燥的藤蔓一样。我们的麦冬打进去以后，它能快速的滋润我们这个肺络，让我们这个肺络恢复弹性啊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叫麦冬是一种快速的保湿剂。接下来这个百合，大家都知道，百合也是我们手旁常备用的一个药食同源的一个食物啊。对，百合的作用也非常多，有润肺、清心、生津这些众多的功效。那百合其实在我们身边，它还有一个什么优势啊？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在过食补物之后，是不是有这种感觉，容易上火？对。容易吃不下东西，容易胃胀。但是大家发现没有，这个百合在我们日常生活中补的时候，这种问题不多见。为什么呀？它是一个温柔的补润剂，它可以通过这种我们叫润物无声来滋润我们的肺脏啊，笼络我们这个肺络。所以呢，它可以用于我们这种长期肺阴虚的这种调理。那如果麦冬是这种快速的保湿剂，我们可以叫百合一这种叫做长期的保湿剂。
这2种食物搭配，再加上我们的应季食品秋月梨啊，如果没有血糖升高的我们的朋友，或者是糖尿病的朋友啊，你可以加一些冰糖或者蜂蜜啊，蜂蜜也是我们一个非常养阴润肺非常好的一种我们的饮品哈。这个时候加在一起，就更好的能够营养滋润我们的肺络了。润肺之品完了，我们讲补肺之品，比如说黄芪。我们的黄芪呢，《神农本草经》归为上品。那上品大家一想，那肯定就是优质、优选了。我们的古人就把它叫做优选的药材。对，它可以给我们补气生阳，给我们固表止汗，给我们利水消肿诸多的功效。它可以补全身之气，但是对我们的肺气、脾气、补肺气、健脾气、固胃表的功效是相当强的啊。还有一味药呢，山药啊，山药实际上是一个药食同源的食物啊，可以叫做天然的小人参，它可以补肺健脾益肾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在这个食材当中呢，还可以看到杏仁儿啊，杏仁儿呢，在《神农本草经》当中说它可以降肺气、通肺络。所以呢，有时候刚才王老师也讲了，我们这个肺你不光润，不光补，大家还要注意通，因为如果不通的话，不通，它可能就会凝滞，所以我们得需要一些通络的药物在里头辅助打通你这个小络脉。所以想要润肺的话，其实是3步。第1步是润，第2步是补，第3步是通。润的话很简单，就是我们的百合，然后携手我们的麦冬，再加上我们的秋梨。而这个补的话，就是刚才阿姨您喝的那碗粥，现在能猜出来里面有什么了吧？有黄芪，有大米，有山药。这个答案是完整的。那个补气的圣品其实就是黄芪。阿姨记住这个方子啊，回家补肺气的时候，自己给自己喝，也跟亲朋好友分享，好不好？好的。感谢您的参与，我们送您一份精美的奖品。福临门喷雾亚麻籽油富含54%到70%欧米伽3亚麻酸，2秒1喷，3克油，居家烹饪一喷即匀，户外露营一喷即享。喷香提味的同时兼顾营养，让您每一餐都精准掌控。天天亚麻酸，年年福临门。阿姨，我们希望您越来越健康。第3步通，刚才李老师说了，就用到了杏仁儿，单有杏仁儿效果会好吗？今天我们有一个杏仁的组合的通肺茶，咱们来一起看一下大屏幕。王老师也帮我们介绍一下吧。好，这个首先我们说这个通在养生中的作用啊，我们中医啊讲究啊脏腑以通为用，所以呢要以通为补，这叫通补论啊。那么呢，杏仁呢这个药呢，我们大家都知道它可以行气、化痰、入络、通络，所以是肺脏的一个非常常用的药，也可以作为食材用，很安全。沙参呢具有很好的养阴清肺的作用，玉竹呢也是一个生津润肺的药。这2个药呢，辅助我们的杏仁呢，一个帮助它的肺进一步的肺络打开，同时呢，它可以濡养我们的络脉，啊，使我们的肺呢更加的健康。当然了，如果我们要有气虚，我们可以吃点黄芪，使我们更有力量来推动。所以养生的方子呢，也不是绝对的一概而论的，我们都可以以茶呀、饮品呀、这个粥啊，可以不停的调换。调换的原则呢，就是使我们更适合我们自己，同时呢，口感也要好。否则呢，如果说天天吃中药，我觉得也不叫养生了，那就变成治疗了。味道得好，效果得好，还得对您的方便，对，还得方便，还有适合你。说到适合的话，我们这个可以养肺通络的茶有没有什么禁忌呀？原则上没有什么禁忌。如果您要是痰湿比较重的人，那么呢，它因为里面有沙参、有玉竹，这些呢都可能会加重你的痰湿。所以呢，如果痰湿重的，还是建议了你吃点薏米仁、去湿、山药根啊这些东西呢去湿。可能更好一些。明白了，今天想要养肺络的话呢，不仅有这壶代茶饮，王老师有每天自己在坚持练的一些功法和锻炼的方式。我们邀请一位现场的观众，咱们上来跟着李老师和王老师，咱们来一起学一学他们的健肺方式，好不好？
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介绍的就是王老师自己在坚持做的，可以帮助我们通肺络的养生的调理法。外调的到底是什么？今天呢，跟大家展示的是五禽戏当中的一个鸟飞式哈。首先，我们两脚与肩同宽，我们在慢慢抬左膝的时候，要注意我们这个手掌势。掌势呢，因为它是鸟飞，你得做出鸟飞的这个状态。那我们呢，就让这个中指和无名指下压。哎，我们这个大拇指和食指、小指上翘，来，这样看啊，您看，对，然后这个食指再往上翘一些，这样子呢，我们旁开以后，提我们的左膝，重心落在我们的右脚，然后慢慢学鸟一样展翅啊，我们这样子提膝，然后展翅，下蹲，两手下落，我们可以抱膝啊，做鸟的栖息状态。有几个要点跟大家说一下啊。如果咱们的平衡力不行，我们可以靠墙练啊。第二呢，就是我们在下落的时候，实际上是垂肩坠腕，我们的手要绵绵，就像鸟儿飞一样，我们要做出鸟飞的这种神韵来啊。第三呢，就是我们要配合我们的呼吸啊，因为我们要锻炼我们的肺气。你在展开的时候，我们是开的一个状态，我们要吸气啊，我们要吸气，蓄势而发。那我们在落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呼气，我们就要含合而卧，像鸟一样做栖息状态。所以呢，因为这个五禽戏是来自于我们古人模仿动物做的，所以我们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呢，尽量就是也做出我们这种动物的秉性、鸟的秉性动作，还有它的神韵。为什么鸟戏它可以实现的是通肺络的这么一个效果？实际上，我们通过养生啊，这种运动啊，主要的是调节它精气的活力。我们都知道，我们这个十二经络的精气，它自己是可以运行的，对，但是自身运行的力量很弱。对，您要通过一些运动啊，我们的精气运行可能就更加有力了，更加活跃了。这样呢，我们可以达到调经养肺的作用。那么现代医学也认为呢，通过这些扩胸啊、扩展运动呢，可以增加我们的肺活量。刚才那个李杰大夫也介绍了，我们在做运动的时候要配合呼吸，调息，肺功能的调息非常重要啊。就像游泳运动员、长跑运动员，你要在锻炼的时候，你首先做好调息。对，我们养肺的上面也要做好调息，比较不适合我们老年人用。我平时更喜欢用的，它就是这样：双手托天理三焦，双手是下垂，然后并拢，然后可以从我们的双侧啊这上来，然后往上举。我们头呢，当我做的要更协调一点，就是说头同时的跟手举起来，啊，持续一段时间，然后再慢慢的下来，哎，这么一个运动，这个呢是对肺经有很好的输布作用。现代医学也证明它对肺功能有很好的恢复作用。王老师，这样您给口令，然后李老师带着我们场上的这个阿姨，咱们一起做起来。场下的阿姨、叔叔们，咱们也都跟着学一学，好不好？咱们先把今天的肺气给它通一通。开始。好，缓慢的收。大家做的时候尽可能的舒展开啊，就按自己的方式尽可能的舒展开。我们问一下阿姨，您刚才其实是跟着做的最认真的哈，您觉得那个鸟飞式还有这个双手托天理三焦做完以后感觉怎么样？我觉得感觉有点累，可是挺舒服的。还能记得刚才那个鸟飞式的要点吗？呼吸，食指翘和那个小指还有大拇指都翘起来。阿姨几乎100%的复原了刚才所学的鸟飞式的一些要点。阿姨非常感谢您的参与，我们送您一份精美的奖品，希望您能回家坚持。北京同仁堂科技给您送健康了，每日阿胶小粉罐开启娇养新风潮，每天粉一口，元气一整日，把气血熬成粉红，把日常熬成高光，绽放您的花式娇养，呵护健康好气色。阿姨，我们希望您气色越来越好。
养生堂的健康福利来了！此刻我们的专家老师呢正在做客北京时间的直播间，在线等候大家答疑。您有任何关于健康方面的问题，赶快发送吧。王老师，我想问一下，比方说您自己啊，每天在做这些功法的时候，会挑什么时间段？一般来说，我们起早上，因为早上的气血相对比较瘀滞，那么一天的时间呢，可以活动完以后，你今天一天的经络都是很舒服的。做的时间呢，因人而异。那么一般来说呢，20分钟啊，也可以分成2个时段，就是上午做个10分钟、20分钟，下午再做个10分钟、20分钟。在秋分这个节气呢，我们要有意识，抓住从现在一直到寒露的这段时间，抓紧时间养好我们的肺气。今天养生厨房，我们给大家带来了一个小零食，这个小零食啊，还有一个好听的名字，叫水晶桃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接下来我们一起走入到福临门养生厨房。秋分时节，咱们讲究的就是补而不燥。这平时啊，一般我们会推荐代茶饮，今天不一样了，快看，今天我们推荐的是补而不燥的小零食。这很多叔叔阿姨都看出来了，说这不就是核桃吗？是，这可不是一般的核桃。补而不燥的秘密，据说跟它的制法当中一种白色的粉末有关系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张老师？对，关键呢就是在这个白色的粉末，在秋季的时候用它呢，既可以清凉，又可以入肺。核桃加上它以后，在张锡存所写的《医学正宗参析录》当中就记载到，给它一个名字特好听，叫做水晶桃，是一个肺肾双补的水晶桃。所以这个水晶桃到底是如何制作的？白色的粉末它又是什么呢？咱们边做边解密。赵大厨，那咱们今天做一个什么样的应季养生的美味？咱们这个不光能做这个小零食，而且呢，咱们还可以拿它入菜。哎，得吃核桃了。就是我们这个核桃。好，我们今天带来的这道菜呢，叫做飘香桃仁鸡。飘香桃仁鸡，哎，这个要想做的好吃的话，这个核桃的处理还有鸡肉的处理都很关键。对，是不是还说那酱也特重要？没错，由咱们传统菜酱爆鸡丁对演变过来的。在这个鸡丁里面呢，加入这个核桃仁呢和一些其他东西呢，能够让它的口感能够丰富。传统的制法，我们的这个鸡丁还有我们的核桃仁是需要拉油的，这样才会特别的嫩和特别的脆。咱们今天是一定会少油，但是不能减脆，不能减嫩。好的，好的。咱们首先，咱们先切鸡丁，选用的呢是这个鸡胸肉。大家看这个鸡胸肉呢，它等于是有2块，一块大鸡胸，一块小鸡胸。这在2块鸡胸之间呢，它有这个筋膜。筋膜，我们呢待会儿呢在改刀的时候，一定要记得把这个筋膜给它去掉。鸡胸肉吧，就怕处理不好之后它会特别的柴。是的。所以今天其实我的理解就是，鸡胸肉要想好吃的话，就是它的腌制啊和下锅之后的这个煎制是很重要的。因为我们已经不允许大厨去油炸了嘛，所以怎么能够锁水，让鸡胸肉更嫩？这个是好吃的关键点。口感要想好的话，筋膜必须得给它处理干净，给它把鸡胸给它改刀成丁，就咱们拇指大就行。之后呢，我们呢给它做一个腌制，腌制是最关键的，嫩不嫩就看腌制了。我们呢先呢加一点盐，用这个盐呢是一个渗透压呢，让这个鸡肉呢给它起劲儿，加一点点的料酒。这个时候它可以吸汁儿了，是吧？对，因为加了盐了嘛，它就可以吸汁儿了。补点水，这点鸡肉呢才嫩。咱们抓的时候呢，慢慢抓，能感觉到这个鸡肉一粘了，就证明这个水进去了。锁水需要加什么？加点鸡蛋清，一预热，鸡蛋清马上迅速糊化之后，就形成一个保护膜，水分就出不来了。补一点干粉，帮助这个鸡蛋能把这个水分给它锁在里面。它一下锅一煎制的话，会有一个小脆壳，就是更容易出那种外焦里嫩的口感。那我们再加一点这个白色的粉末，能增加一点它的鲜甜的味道。明白了，所以你看，今天不仅我们秋分的补而不燥的小零食用到了这个白色的粉末，入菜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用它，味道上会有一点回甜。我们让它呢静置一会儿。接下来就是这个核桃仁的处理，如果不用油炸的话，这核桃仁怎么能脆呢？干焙，一滴油都不加，一滴水也不加，放在锅里边，用小火低温给它干，慢慢的给它把它的水分焙干，它就脆了。小火慢慢的去焙。其实核桃里头本身也有一定的油脂，核桃本身也含油脂。一般这个干焙的话，需要焙多长时间才会有一个酥脆的效果？这个呀，一会儿就好，闻到这个就能闻到这个核桃的这个清香味了，坚果的香味。对，坚果香味一出来就可以了。好的。现在已经有哗啦哗啦的声音了。差不多了，有点脆的声音了。接下来咱们就煎这个鸡胸。好，我们现在起锅烧油。咱们先用这个喷的油。
今天这个油选择的就特别好，因为它一喷正好是3克油，有家就福临门喷雾亚麻籽油，富含54%到70%欧米伽3亚麻酸，200一喷3克油，居家烹饪一喷即匀，户外露营一喷即享，喷香提味的同时兼顾营养，让您每一餐都精准掌控。天天亚麻酸，年年福临门喷雾亚麻籽油，更多中国家庭餐桌上的健康之选。现在呢，把鸡丁下去。一直是小火的状态吗？对，小火，火太大，油温太高，鸡肉下去马上就会粘连，外面会对，会结团。刚下的时候不要多，让它淀粉马上糊化，就能形成一个壳。然后呢，给它翻动过来，哎，让它均匀的受热，四面都形成保护膜之后，这个鸡肉就可以了。真的是非常好，很香，看着。对，你看那个鸡肉，它还是一蹦一蹦的，就知道里面水分很足，又香又嫩。就会爱上吃鸡胸肉了。对，关键是呢，这里面加上那个白色的粉末呢，那鸡胸肉是偏温性的。对，那有些比如说容易上火的情况下，再加上这个白色的粉末，还有清凉的作用。所以你看，今天白色粉末不仅增加了鸡胸肉这种甘甜的风味，最主要的是它还实现了滋补而不滋腻。所以它到底是什么呢，张老师？那它呢就是柿霜。我们来看一下大屏哈。就是柿霜，就是跟柿子有关，一个白色的粉末。那它呢是一个清凉润肺，关键呢它是可以入心经、肺经，有生津、有利咽的效果，润肺止咳。所以在这个时候秋分的时候开始出现那种又有燥的问题，所以呢这个柿霜不仅利咽，还可以有生津的效果。吃鸡肉呢就不用担心它上火的问题了。你看生津利咽、润肺止咳，其实都特别响应这个季节很多人不适的一些症状。是的，是。所以秋分时节，我们的这个水晶桃它到底是如何制作的？这个核桃跟我们的柿霜怎么能完美的结合在一起呢？除了今天的水晶桃之外呢，我们还准备了一个养生粥，它也是大有来头的，叫做珠玉二宝粥，据说非常好喝，也用到了柿霜。这里面的配方是什么？怎么制作会养生的效果更好呢？拿手机扫描2维码，点击添加我们的养生辅导员，就可以看到完整的方子了。说话的功夫，我觉得好香啊，这个鸡胸肉。哎，这个鸡胸已经煎好了，我们把它盛出来。哦，真的是因为有了那个柿霜，所以它有一点甘甜的味道。没错。关键这个甘甜你不会觉得它腻，第二一个不会觉得它燥热。没错。我们鸡丁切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呢切一个我们待会儿炒酱要用到的一个柿饼。柿饼本身养生的功效好吗，张老师？那柿饼呢本身也是一个能够健脾补肺、能够脾肺双补的一个食材了。关键是它在这个时候吃呢，也是一个甘凉润肺，那肺脾双补，关键还可以有润燥的效果。秋季的时候应用能够缓解因为脾虚、肺脾不足出现的一个腹泻的问题，所以它是有一个收涩、收敛。鲜柿子偏更凉一些，那清润心肺效果更好。晒了以后成柿饼的柿子呢，它这种健脾润肺的作用呢，会比鲜柿子要更好一些。也就是说，在这个季节很多人已经感受到了这个燥邪了，然后容易心烦的，其实鲜柿子更合适。但如果说有慢性腹泻的、有收敛效果的这个柿饼，就会更适合您了。接下来是不是就是今天酱料这个关键点即将闪亮登场？接下来呢，咱们就是炒制因为呢，咱们呢在家里面有时候炒这个酱爆菜呢，都是一下去这酱就糊了，是的，经常就老炒不好。今天呢，我告诉大家一个简单的办法，就是咱们给它呢调成一个汁儿，完之后倒在锅里面去熬，这样就不容易糊了。哦，就是有点先卸酱再炒酱的意思。我今天呢卸酱用的呢就是黄酒，加一点黄酒，我们呢50克的黄酒，然后加上2勺的酱，然后呢再加一点白糖，加个15克左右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在这个酱里面呢加入咱们刚才切好的这个柿丁，柿丁呢有一点黏，给它放在酱里边呢，给它打开了，要不然待会儿就结成块了。这个柿饼虽好，我记得其实它吃起来的话是有禁忌的，是吧，张老师？对的，便秘的人群、脾胃虚寒的人群就不适合吃这个柿饼了。最后呢，我们给它淋上一点姜汁儿。姜汁的作用呢，也是去除这个鸡肉这种腥味，再给它封上一点香油。加香油的目的也是为了一个增香的一个作用。好，咱们这个酱呢就已经调好了。调好之后，我们起锅烧油，小火慢慢的下，这样呢不容易糊。我们倒进去，然后慢慢的去搅。对，因为里面有糖，它会慢慢的就会变得稠，一稠了，我们就可以下原料了。我们现在开大火，下鸡丁。下咱们的这个桃仁，旺火爆炒。对，起火，出锅了。出锅。
只要前期功夫做足了，这道菜最后很快成型，很香，然后鸡肉是嫩嫩的，我们的核桃仁是脆脆的。问题来了，咱们今天是秋分养生，我手里面的这个水晶桃，它到底是如何制作的？其实呢，这种水晶桃啊，是一个相对比较简单的一种做法，核桃加上这个柿霜呢一起来蒸煮。在《随西居饮食谱》里记载呢，核桃仁和柿霜呢是1:1的配比，蒸熟了以后再把它自然放凉，柿霜呢就附着在我们核桃的表面了，所以又有核桃的香气，又有柿霜的这种干凉，在最后呢撒上一点白芝麻，就可以香甜可口，既可以润肺，然后同时呢还可以补肾。所以今天你看，在秋分时节，我们想要既进补，同时又不滋腻的话呢，水晶桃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然后这个柿霜用于我们入菜的话，也是非常好的一个调味之品。做今天的这个鸡丁的话呀，这个鸡胸肉，只要我们处理得当，它就是非常鲜嫩的一个状态，用油也非常少，但是我们的核桃仁也是很酥脆的。